啊，看到后面山没有？从上面爬上来的。大家好，我叫 A 文啊。每次爬山顶啊，翻过一座山，后面总会有很漂亮的风景给你们欣赏。哎呀，这风景可以吗？我受不了了，太累了。你们那些人一天说搞个10窝8窝金环的，来文哥这里找2窝给你挖一下，走路能把你走死那一种。好，这里有一窝金环啊，不远了，我们现在走了也差不多1个小时了。啊，喘气喘不过来，幸好有路。海拔太高了，其实并不是我累啊，是缺氧而已。你看这山多漂亮，漂不漂亮？可惜了，这窝金环太远了。那么远的金环，其实这窝蜂应该很早就有人追到了的，没有人愿意挖而已，只是我们条件没有那么好。这个山呢，对我们来说的话，他说不算啥。我是被忽悠上来的，太累了。现在没有路了，路就到这里断掉了。现在这里过去下去还有300米就到了。哇，好激动！来到了哈，就在这3棵树的中间，这棵树下面大概10米左右下去的。哇，漂亮！我们到了棵树那里去换衣服，放下东西再去找。哎呀！大家今天看一下吧。现在刚才来的时候，那个路上没有信号。是这个斜坡，很陡诶，这个地方很陡的。蛮海带哦，大货金环。好久没这么激动过了，激动的心，颤抖的手。不知道是人家挖过的2手货有没有？我先去啊，文哥先上。哦，哇呀，这下，哎呀，今晚上8+1搞起。哎呀，今年第1窝那么大啊，最少10斤起步。我想看一下这些土就有多夸张了。这老蜂不得了，我就喜欢这老蜂啊！真正能赚钱的就是这个老蜂。让我嚣张一会啊！今年第1次那么嚣张。太多老蜂了，它不敢动了。太多老蜂了。哎呦，还沒扯住到。哎呦，攞嘅。冇夠。攞嘅。踩掉了，我靠！踩掉了。浪費2斤蛹了。我靠，浪費2斤蛹，我操！怎么在这里啊？你脚踩掉了，看一下，怎么跑这里来了？洞口在那里。哎。
哇！那等我。蜂王，攰啫，依家啱安呢油啦，最好嘅。冇啊，那两天的。15斤有啊，看到没有？他们挖出来了，踩了一脚哈，在上面，很大了，很大了。这个蜂王哈，这一饼给他了，哎，这饼半斤，等他把它放回去，这饼不要了，够了。这么漂亮的蜂王留给他做种。留了一饼给他，蜂王放进去了，剩下那些就不抓了，把它堵一下，不要晒太阳就可以了。这么好的蜂王，留给他吧。